我们开始上课啦。今天呢，咱们讲这个人物画的18描。讲之前呢，我刚才把图都给大家发了，大家看到了吗？大家看一看啊，图应该给大家都发了，大家应该都能看到了吧？当然我们讲的这些内容呢，只是一部分的啊。大家看的时候呢，就直接从这个方面啊，我都会给大家去发。上课之前呢，会给大家把这些呀发过来啊。我们呢，讲这个内容啊，很多朋友问，大家看见我发的这个图了吧？是谁？大家知道那是谁吗？啊，有知道的朋友们吗？来告诉我。来，大家告诉我，我今天发的这个图是谁？叫什么名儿？这个人有知道的吗？还有没有看到图的朋友们吗？啊，还有没有看到图的朋友们吗？来，没有看到图的来发个一啊，没有看到图的。没有看到图的来发个一，没有看到图的来，看见吗？下边有一个，这个咨询啊，加这个啊，看见吗？点这个，看见了吧？哎，来就行了哈。没有看到的，下边有个这个啊，哎。弹出来的，好，我们以后上课之前啊，开播之后啊，这个会吧，这个会吧，这个会吧，对吧？哎，好，来，今天我们是9月初9吧，对吧？重阳节哈，好，那我们开始上课，各位朋友们啊，上课来啊，先画一个、两个，为什么画钟馗？啊，为什么画钟馗？人物画我们接触最多的啊，接触最多的，你看到的最多的，其实就是钟馗。说白了，啊。我们可以啊，来，大家呢先，我们先画一个，大家先来看一看啊，然后，多问两遍，多问两遍，好吧，多问两遍。不还有一大堆人那个地儿吗？你可以在一大堆人那个地儿里啊，再去问一下，用朱砂，来，大家注意看，先用不同的画法呀，大家先来看一看啊，先动一动手，然后我们再讲不同的笔法、不同的画法，好不好？啊，大家先来。先会一下哦，这个东西是这样的，对吧？先用写意的方法，我们来体会一下。然后大家注意看，人物画啊，就要注意，哎，有什么地儿啊？有脸，对吧？有脸，哎，这个都是要脸的人啊。一说，哎呀，钟馗这也是要脸的人，对吧？那这个要脸的钟馗，你看，我用的是2号勾线笔啊，我用的是2号勾线笔。你看，你可以勾面部细节的时候，你可以用这个4号，你也可以干嘛呀？你也可以用这个。你可以用4号，你也可以用。2号跟我一样，就直接这样勾起来，这个
也没有问题。哎，细的地方看，看，都可以，这个随便你自己吧。看，顿笔，当然，你用细的地方也可以去勾啊，用熟宣啊，用熟宣去画啊。当然，这个你想用生宣可以吗？可以，勾的，就你这种形式。钟馗嘛，画的时候啊，要给他画的，哎，他不能画成朱重华老师那么美丽动人，是吧？然后大家注意，你看这样出来之后啊，然后把笔啊吸干，大家注意看，把笔吸干，一定要吸干啊，吸干之后散风一下啊，散风一下，然后这画什么呀？看跟你画丝毛一样，是吧？跟你画猫咪的丝毛差不多，要干嘛呀？画人家叉叉的胡子是吧？这个我就简单了啊，你只要上过朱老师的这个丝毛课，你就知道钟馗的这个小胡子怎么来，对吧？其实就稍微干一点，看见吗？画这个没有什么太多的讲究，就是一个什么，我们讲一个动作啊。但是呢，你要先看看完我再讲啊，不然我干讲你会觉得，光练不说，光说不练假把式，是吧？所以我们先画一个，先让大家体会一下人物画是怎么画的啊，先体会一下人物画是怎么画的。所以呢，我们画人物画的时候呢，你看各种方法都要用得上，是吧？然后看，来，哎，你们把猫画成钟馗了，太好了！为什么？这就是为钟馗做准备的，知道吗？同志们，你们学得非常好啊！把猫画成钟馗了，那就说明你们其实就是在为画钟馗做准备的。没事儿啊，那画猫不行，就画成钟馗呗，哎，对吧？你先看，难不要紧，难难大家呀，对吧？那不是所有的人生来什么都会，但是呢，你看，你先看看这个钟馗是怎么画的，然后我教你人物画18描，对吧？你得先看看，你不知道，那你可能就永远都什么画不好。而且你想想，钟馗这么丑的人，你都能画不好，那你还能画好吗？对不对？哎，所以说真的，你就把它往丑了画。花儿那句话，画不好，咱还画不坏吗？就使劲的往坏了画，总可以吧？对不对？咱就往坏了画，使个劲儿的往坏了画，这总行吧？你看这个小小须须，撕一撕，对吧？给它撕出这种毛发的，对吧？你看，我这都是跟朱老师偷艺学来的啊。他这个，所以你们下回要学这个动物课啊，好好的跟他学学撕毛。他的这个毛撕的比较真呐，啊，他的毛撕的比较真。哎，没点关注，点关注啊！钟馗呀，画出来啊，你挂在家里很有意思。它是一个什么？你们懂的，不能乱说了啊！差点又把自己套进去了。很好寓意的，对吧？看，弹出来，对吧？我差点又把自己搁进去了。这是传统中国人物画中经常出现的一个题材，对吧？所以来，大家看，哎，所以要想把人物画画好，其实甭管人物和动物也好，它无非就是一个造型的问题，这一点大家一定要知道。就这个造型，我要画到什么程度？哎，那你说人物画难画，那我们老祖宗不都是这么去画的吗？对不对？你只要掌握一套方法就可以了。人物脸部有脸部的画法，
是吧？面部有面部的画法，哎，你得把这眉毛画得宽一点，为什么呀？眉毛宽，这个心眼儿才不小，知道吧？哎，看那浓眉大眼的啊，大眼睛，双眼皮儿，哎，我们讲一看就是老实人啊。哎，看，加一点法令纹，是吧？把这个钟馗的面部啊，虽然是以写意的形式去画，哎，虽然是以写意的形式去画，但是大家注意，你看，我们还要干嘛呀？看见吧？把这个人物画，哎，画得比较精到，对吧？明天是早上是居连的莫谷花鸟。啊，明天是居连的莫谷花鸟啊。好，等一会儿再画这个了啊。这个看见吧？这个脸出来了吧？哎，这个脸出来了吧？一看就是受欺负了。然后昨天晚上没睡好啊，然后加个眼袋啊，昨天晚上肯定没睡好啊。哎，你看，让他多一点沧桑之感。哎。多一点沧桑，好吧。然后他再美一点吧，来个双眼皮儿，哎，去做个，拉个双眼皮儿。大家看，这个判官出来了，对吧？那这个出来之后，来，大家注意啊，我们讲啊，画这个地方，其实脸只要画完了，其实很多地都已经画完了啊。钟馗这个用线，你看不同的线法啊，我这次用不同的线法给大家画，就是18秒啊，你一定要知道它要有各种各样的画法。那这种各种各样的画法，它又是不同的。比如说，你看，看多下去，你看下不下？这种就画。孤芳相，好吧。有时候啊，画这个人物画的时候啊，好吧，要有这种线啊。所以呢，这种写意的方法呢，枯柴描啊，枯柴描。你用生选眼的话，你用熟选眼的话，这个随便你自己啊。哎，哎，写下来，哎，稍微动一动，然后这属于什么？它要有什么木板啊？哎，往上侧身儿，对吧？你那个图应该各种各样的图啊，我都会给大家去，因为我们只有拿它做什么？做这个，咱们叫拿它作为我们的一个教材啊，才是比较妥帖的。为什么拿它做教材妥帖啊？因为老祖宗们都在画它，啊，老祖宗们都在画它。但是你看，当你用这种，你看，笔去往下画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的就是，除了形以外，更重要的是线法本身。而这个线法本身就有各种各样的讲法啊，各种各样的讲法。所以为什么我们讲人物画叫18秒啊，对吧？哎，人物画的18秒，下来，对吧？人物画18秒，他不说，哎，花鸟画18秒，但是在人物的表现形式上，会把这18秒啊都给你表现出来，都告诉你，哎，怎么画。所以大家注意，你看，该接的地方，接下来。所以有些时候。好吧，是吧？哎，慢慢来，先看看有个样儿，知道钟馗可以怎么画，哎，可以先画一画，可以跟着练一练，临一临都行，是吧？试一试。以后呢，每周一都是我们的白描基础课。没点关注的点关注，没加粉丝团的加粉丝团，点上方的黄色小星星加我的粉丝团，亲爱的各位朋友们。没点关注，点关注；没加粉丝团，加粉丝团；点上方的黄色小星星就可以加我的粉丝团了。谢谢大家的关注。
来，大家注意看啊，你看小角，这个角你也得画出来，对不对？所以不用着急，你看这些用线的方法，看见没？鞋和脸，你记住了，鞋和脸的这个脚和脸的大小哈，你把这个看见没？手啊，这个地儿哈，搁到你的下巴壳这儿，就搁到你的下巴壳这儿，然后你看看到你的什么位置，基本到你的额头左右，所以你就把这个脸搁上去，哎，脚啊，这个手啊，说错了啊，不行，手放上去，哎，到你的额头，对吧？但是你注意，你的脚基本上比你的手要大，对吧？手要比你的脚大，大多少？基本上会再多出来一些。那基本上就是你放上去就是这个脸的位置。其实基本上一个额头这么大啊，一个额头这么大，你可以看看啊，就基本上这么一个规律。你不能说，哎，我画的小就画这么小的角，站不住是吧？裹脚小脚老太太，清朝的是吧？哎，所以这个明白了吧？啊，所以这个大家有时候画脚画不大的时候，我就教你，你就跟人体比就行了。手画多大，然后呢，哎，这个脚画多大，其实画着画着就有经验了，懂吧？你看，啪啪啪出来，对吧？那这个地方我既然都有了这种变化了，那我是不是，哎，像这种衣褶的变化呀，是不是得加一点啊？那像这种地方。干嘛呀？我得出一个手，对吧？哎，手呢又比这个脸呀，是不是稍微小一点，对吧？出来，哎，然后呢？哎，一二三，哎，找一个，把这个地方，哎，都出来，这种地方，然后来一个这种。长条护板，对吧？哎，长条的护板，然后那这个地方就是它的什么，整个的肩，对吧？肩，这个肩注意变，是吧？你看这大哥是不是样就出来了？出来之后，这是比较简单的一个画法啊，简，你用朱砂画。朱砂画完了，贴你们家门口儿啊！朱砂画完，贴你们家门口儿啊！我就不能多说了，你懂的。哎，你懂的。然后淡淡的，看见吗？淡淡的颜色上来，看，同志们，看见吗？薄一点儿，哎，薄一点的朱砂色，对不对？出来，然后这个地方看，出来。对吧？这个地方再出来，哎，你看帽子上再薄薄的来一点，对吧？然后鞋子上一点，所以你看你在画的时候啊，一定要注意方法。但是好，大家先知道哦，人物画可以这样画，对吧？人物画可以这样画。然后 出来，所以有些时候啊，画这种画的时候啊，用熟宣啊，我用的是熟宣，你也可以用生宣，没事儿都可以啊。然后像这种胡子，可以让它长一点。这个时候这种深入的方法啊，然后我再给大家讲。所以你先看，哎，先看为什么这样画。你看，我并没有一开始从丁头鼠尾去讲，因为很多朋友都已经会画丁头鼠尾了，是吧？但是呢，丁头鼠尾是我们18描的描法之一啊。来，大家把你知道的描法打出来啊！除了丁头鼠尾，还有什么知道的18描人物画18描的描法？来，知道的朋友来打出来，我看一看。哎，18描还有什么描啊？各种各样的描法都要有，都要会，对吧？但是呢，不一定都会，但是要知道。高古游丝描、铁线描啊，还有什么？太多了，太多了。这个描我不知道啊，柳叶描啊，
游丝苗就是高古游丝苗，游丝苗就是高古游丝苗。还有什么？柳叶苗，柳叶苗是没错。还有啥？行云流水啊。然后接着，哎，很多的苗法是可以整合的啊，很多的是可以整合的，懂吧？哎，你看，琴弦苗、蚯蚓苗啊，乱柴苗啊，哎，乱柴苗其实就是枯柴苗啊。你看，还有，哎呀妈呀，哎，所以大家要知道，这么多种苗法要干什么？要整合，对吧？要整合很多很多的东西，它是相同的。你比如我们现在所谓的用的。蕨头苗和枯柴苗，它其实很多是相像的，对吧？很多是相像的，但是相像的时候，我们讲你要给它进行整合呀、归纳呀。哎，这个苗和那个苗它怎么能相像？那个苗和这个苗怎么能相像？这就是我们讲，哎，如何表现了。很多时候是表现的东西会差一点。哎，很多人表现说，我这专门是这个苗，但是苗出来之后为什么不好看？大家看啊，你在画这个胡子的时候，就跟朱老师画那个，就跟大家跟朱老师画这个东西是一样的。你要注意一点，画胡子一开始笔法虚一点，对吧？哎，一文苗可不是啊。你看，再深入的时候，这个地方就可以看见吗？画的时候笔法稍微重一点。稍微重一点的目的呢，但是又不画多，这样看就跟撕毛一样，要撕出层次，对吧？撕出凹凸变化，看见吗？稍微出来一点，是吧？看吧，有了吧，同志们。出来，OK，对吧？画完了，对吧？画完了，然后这边顺手就提上块儿，哎，周公，哎，不能说这字了啊。好吧，不用红色的写自己的名字，一定注意啊，不用红色的写自己的名字。有的朋友特别喜欢用红色的写自己的名字，觉得醒目啊。以前呀，在这个菜市口啊，记住了啊，在这个菜市口啊，就是这个时候叫秋蕨的时候，才会干什么？那个板板上。才会用红色的写名字，然后拿个笔，朱砂的笔，哎，画两下，明白了吧？啊，这个养个好习惯啊，养个好习惯，看，这样就可以了，知道吗？这样就可以了，用的二号笔啊，用的是二号笔，哎，所以这个大家多注意啊，多注意，就是有些。不太，有些朋友不太懂，为了要醒目，用红色的写自己的名字啊。这个你看，
画一画，可以什么？可以慢慢来啊。然后开始讲，然后这个时候再给你讲中国画、国画人物18秒后啊，我再带你画我再带你画，没事儿啊。画钟馗呀，尽量的用我们这个红色啊，我好像连这个词都不能说现在啊，尽量用我们这个沙某红，你倒过来念就行了啊，沙某红。沙某猪啊，懂了吧？倒过来念啊，霍老师现在说话要注意啊，猪某某某沙，行了，就只能这样，真累。来，开始给大家讲课啊，画一张挂家里啊，一会儿再画，先给大家讲钟馗。为什么讲钟馗？就是这个钟馗是题材最多的啊，题材最多的，只要一画钟馗，只要一画人物画，很多现在呀觉得钟馗长得丑不画啊。但是过去我跟大家讲啊，没事儿，一到五月端午节啊，一到五月端午节把我端起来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家家户户啊都会。画一个，挂一个啊！这个钟馗，这个你懂的，对吧？五月端午，五月叫什么？恶月，对不对？这些蚊虫啊，什么就都来了，不好的也都来了，所以挂一个这个，挂一个这个，就有那么一个意思哈。你们懂的，你们懂的。然后呢，挂这个东西呢，都用这个朱某某某某某砂来画。他呢也有这方面的意思，你们也懂对吧？你看都不能说现在啊，不能说就不说啊。所以呢，我们呢，那就是这个时候就不同的人，因为市场需要嘛，对不对？市场需要之后，这自然而然的就很多人都会啊，就像腊月23，对吧？祭灶，对吧？家里过去都得挂个灶神爷。灶爷啊，挂了一个之后干嘛呀？然后，你得去市场上去买吧，市场上花名买，买了之后挂上。那同样，到了五月端午，这个也很多，这个挂的很多，自然而然就有什么啦？就画的人就多，人画的一多，就不同的画法也就多了，对不对？所以，我们这个课为什么我起手第一讲的时候，就讲钟馗，就是因为钟馗有太多的表现手法了，它特别适合我们去画这个什么学习人物画的18秒啊，所以我们以钟馗。为首啊，以钟馗为这个入手点，特别好啊，特别好。所以你说我画一仕女，仕女你摸不着啊，张三一个仕女，李四一个仕女，在你心目中没有一个标准。你说美女，这个美女怎么表现呀？一想之美，我心目中的美女，那也有不喜欢美女的呀，对不对？就像我喜欢的美女。我爱人每次都说你喜欢的就是狐狸精型的，啊，我说那谁谁谁不好看吗？女人不喜欢，啊，然后我又看了一个女的，啊，我觉得这个美女长得很漂亮，我爱人又说你就喜欢这个小妖精，啊，就是这种啊，一笑就属于褒姒那种啊，得毁了国的。我说，哎呦我的妈呀，你看。关键有的人还不喜欢美女，对不对？所以怎么办？一讲你再讲男的，那男的中国传统的绘画里画人物男的那就更少了啊，也多也不少。但是你说能够一想大家都知道的，又不好整，没有一个树立的标准。但是一说钟馗，每个人都知道吧？第一个字儿丑，就是丑，对吧？怎么丑怎么画，这就跟画画一样，我画不好怎么办？
画不好还画不坏吗？往坏了画，怎么画？往坏了就怎么画，是不是？一说到钟馗，就是个丑，哎呀，就是因为太丑了，所以都不选他啊！你看，这是学习画画第一个标准有了吧？那第一个标准有了，那大家就都知道，我不用把钟馗画得美，那我就往丑了画。那好，标准有了，在审美标准上已经有了，对吧？哎，你看，天真说了，同性相斥，没错，因为跟我学画画的很多都是女同胞们，是吧？啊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不能给你们弄美女啊，是吧？啊，所以就弄一大老爷们儿，但这个大老爷们儿长得又很丑。啊，然后呢？大家即使画丑了，不是我画的丑，是因为他本身长得就丑。但是呢，虽然我很丑，但是我很温柔。哎，他可以干嘛呀？挂在家里，让你什么？哎，安某平某是吧？对不对？哎，叠字嘛，安某某平某某是吧？所以你看，所以这个花儿上课。都是千方百计啊，费尽心思想了各种招儿，得让你们能接受得了啊，对不对？哎，对呀，得让你吃苹果呀！哎呀，你们真聪明啊！下回这些话你们想给我用这个代替词好吗？好，所以你看，有了这个之后，那因为这个题材是最为广泛的，从古到今。都适用的这个，那因为画的人多，所以表现的手法也就多，那就特别适合我们的十八描。这个十八描，我每一次都说一个画，就太多的人在说这个问题。十八描，你为什么不给它加一个定语呢？这个定语叫什么呀？叫人物画十八描，对吧？人物画的十八描，那人物画的十八描，哪十八描？其实我们首先跟大家讲一下，十八描不是，是十八种不同的人物画画法，你一定注意，是十八种总结归纳出来的，对吧？哎，然后在这个时候总结出来了这种十八描的画法，哎，什么时候？明朝。明朝就已经总结出来了这种了，所以你就看很多的东西啊，很早就有了，只是没有被总结归纳，而到了一个特定的时期，是一定要出来被总结归纳的。那什么时候？明朝，明朝做了总结，做了归纳啊！没点关注的点关注，没加粉丝团的加粉丝团，点上方的黄色小星星加我粉丝团啊！哎，所以你看。明朝出来之后，但是这十八描它一定是有什么标准的？那这个标准是什么？哎，雷同性、趋同性，懂吗？哎，笔法呀，你想想这个毛笔，它本身就这么长，就这么宽，是吧？它的画法其实在画人物的时候，你反正不能拿着笔杆画呀。对不对？就是各种创新都在这寸头的这个什么，哎，笔上了。千年下来，你说我要在笔法上创新，其实已经很难了。老祖宗都已经叫枯竭了，对吧？啊，枯竭了。为什么现在很多的人在创作上很痛苦？就是能使的招都被使了。啊，你还得创新，很难了啊！所以为什么这个厨子炒菜呀比较着急？我要创新，锅不行了，拿一个坛桶，拿一个痰盂儿，拿一尿罐炒菜也叫创新了。没办法，难呀！说实话，搞艺术创作的这批艺术家真的很难呀。古人已经把这个路给他走的已经不行了啊，很难很难了。但是我们学画不一样。我们不想成为艺术家，包括你胡老师也不想成为艺术家啊！我就想学学老祖宗的东西，很开心。那我们总结归纳，了解一下老祖宗的东西，是不是就很好了呢？那你说这十八秒里头总结，对吧？总结，你想想啊，不是你想想，
象象啊，你比如说，在18秒里，其实它是根据什么材质、材料，一定注意啊，因材而化，因材而写，或者说因材而化，这个请大家注意，什么材是表现的你穿着的东西。明白吧？一定是根据穿着的衣服，你穿一个麻布的衣服和你穿一个丝绸的衣服是完全不一样的，懂吗？这个一定要知道啊！哎，你画一个大幅的绘画和你画一个小幅的绘画又不一样，哎，所以这个材，一个是材质。一个材是什么？是你的服面，一定要知道，不仅仅是服，哎，还有什么尺幅？不仅仅是材质，还根据尺寸有很大的关系啊。你画一个细笔的啊，高古游丝啊，或者是行云流水的这种，哎，这种描法，对吧？那这个你画出来之后，你画个大画，你画个8尺丈2的给我看看呀，行不行啊？肯定不行，那么细的线画都画死了，是不是？当然，当代人说我就是啊，明知山有猫，偏向猫山行，对吧？那随便你，但是在传统老祖宗的这个传统绘画里，他是要把它因材而画的，这一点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啊。那这个因材而画，那你比如说像麻的，对吧？哎。像这种棉的，它本身不挺，哎，不是不挺，它本身就很垮，对吧？它本身很垮，那这种质感，我们讲，你可以用像游丝描啊、琴弦描啊，你比如说，哎，高古游丝描，对吧？啊，游丝、高古游丝描，像琴弦描，这种都很细啊，都很小。琴弦、高古游丝，然后铁线，这都可以啊。回头一个一个给大家讲啊，不着急，你先记，你先知道一下，先把这个笔记啊，你该做一下，做一下啊。你像高古游丝啊，琴弦呀，铁线呀，是吧？包括行云流水啊，行云流水描，包括还有这个我们讲这个，哎呀。蘸笔水文描都可以用啊，都可以用在这种，哎，在这种什么材质上是完全可以的啊，是完完全全可以的，用这种画啊。然后呢，我们讲，你想想啊。稍微大幅一点的，稍微大幅一点的，然后呢，像这种丝绸啊、布缎啊，就可以用什么？你讲，我们讲竹叶啊，对不对？蚂蟥啊，这种都可以啊，蚂蟥啊、竹叶呀、都行啊。钉头鼠尾不行哈，啊，钉头鼠尾是一定不行的，钉头鼠尾是表现绢的。啊，就丝织品的，明白吗？哎，你比如穿的这种丝织品绢嘛，对吧？哎，它是很垂的，所以你想，我们画钉头鼠尾的时候是这样，这种很垂的，很挺，但是又很，就像你看敦煌的飞天啊，画飞天的时候都是用的钉头鼠尾描法啊，钉头鼠尾描。哎，牛老师，今天晚上到北京，这两天我就安排给大家讲课。这两天啊，就这两天，我就给大家，他来了，我们商量一下，就给大家安排大家讲课，好不好？齁不齁？啊，齁不齁？嗯，好不好？哎，所以这个搞明白啊。然后还有18秒啊，18秒里头东西比较多呀。你像
折芦苗啊、紫竹叶苗啊、纯菜苗啊这些。因为你想想，其实说白了啊，你就记住了，哎，我也不跟你讲那么多啊，我就给你讲最简单的，讲那些都没用。细线无非就是细线，对吧？还有细线，还有。就这几种宪法，就这几种宪法，宪法就这几种，啊，就这几种。牛老师讲什么？你猜，你猜一猜，啊，大牛老师不是小牛老师了啊，是大牛老师，不是小牛老师。哎，大家注意看，这种可以表现丝织品，可以表现什么？绢本的，对吧？哎。尺幅小，动作小，静态的，对吧？哎，不是静态，动态的啊。然后这种呢，稍微动态一点，对吧？这种稍微粗放一点，粗放啊。你想想，粗放啊，你一想到粗放的时候，想到的是什么内容？写意画，写意人物画，对吧？那写意人物画。枯柴苗、折芦苗，那这些蕨头苗啊，那这些都是什么？我们讲，哎，笔可以写意，可以粗放。所以你看，在粗放的时候，你要注意几个问题啊。我们一个一个来啊。为什么现在就是有时候大家在画画的时候稍微有一点拘谨？拘谨不要紧，我跟大家讲啊。我跟大家讲，你不要怕拘谨，你一定注意了啊！哎，一开始拘谨是好事儿，后来呢，你可能受到一些啊这个影响，哎，慢慢的要放开啊。我们讲啊，我们大家一定要明白，一定要这个叫张弛有度啊。怎么能够张弛有度？你看我们在画。面部表情的时候要收，然后呢，画这个服饰服装的时候要干什么？要放，对吧？这才是我们讲在画画的时候能够什么一张一弛，对吧？能够有这种收放自如的感觉啊，所以这一点一定要知道啊。所以有时候我会跟大家讲啊，你画这个钟馗的时候啊，哎，大家可以先放开一点。为什么要放开一点？你画得太细，你反而放不开。你放不开之后，你就会拘谨。你一拘谨，后续画什么东西就都难受了，明白吧？所以你看，今天画白描，白描人物，我没有从最收紧的开始，我开始从最放的开始教大家画啊。所以来，我们再来画一个比较放的啊，我们再来画一个比较放的啊，哎，用这种比较粗放的画法啊，来，这个用蕨头苗也好，用这个。叫什么？枯笔苗也好啊，哎，什么苗也好，来，有时候不一定非得局限于某一种苗法，更重要的是什么？是要你得知道啊，你得知道我该放了，该收了就可以了，明白吗？哎。用熟绢也行，用生绢也行，随便你画这个没有什么太多的限制啊。来，这个注意啊，来往后哈，画一个这个图都看到了吧？图都看到了吧？没有看到的朋友啊，没有看到的朋友啊，下边啊，下边下边上下边来看啊，上下边来看。哎，掀起了你的盖头来，让我来看看你的脸。我的手机坏了，不好意思啊，你下边看不了啊。啊，手机坏了。来，大家看啊，下边啊，看见了吧？哎，下边看见了吗？啊，
领料，看见没？那四个字啊，四个字就行了啊。第一步，来看啊，放开，稍微放开一点，就画这个东西哈，不能太拘谨，要稍微放开一点。所以你看，不一点，稍微近，看，你看，人家干嘛呀？人家得有帽子呀，对不对？人家这小帽你得给人画出来，对不对？看见吗？小帽画出来得有什么呀？看边，对不对？所以有时候你勾的时候，它就是勾连指法。那这种勾连指法，看下来，然后出来了吧？对吧？出来了，然后在这个里头就可以画脸了啊。画脸的时候呢，稍微可能会有一点难，但是呢，你注意，你看这个一定是从额头下来的，啊，大脑奔子，然后下来是什么？鼻子，那鼻子是要停下来的，对吧？啊，鼻子停下来，然后这个地儿，哎，停上来，然后这儿，哎，法令纹出来了吧？出来之后，眼睛，古人画眼睛啊啊，和现代人画的不一样。现代人一定要，当代人一定要注意什么？它的透视。但是古代人画的时候，他一定把眼睛都画成什么？侧眼啊，侧眼也画成正眼。哎，但是呢，我们还是要稍微的调一下，嗯、哎。这个眼睛的透视回来，我哪天我让朱老师给大家讲一讲啊？哎，来，这个朱老师在这个画这个人物画上啊，画的就是讲西方绘画的素描啊，他的人物造型是非常准确的。哎，上大学的时候他画那个大卫，哎，我把大卫都画成大妞了啊，他把大卫画的就特别像。大卫，嗯，所以他的这个很好啊，对，出来，那句话画不好，画不美，还画不丑吗？对不对？哎，嗯，画不美还画不丑吗？别急啊，哎，然后这个时候散风开始画什么胡子，这个教大家了，对吧？把这个脸啊还是要稍微动一下。其实你要是，其实我们讲啊，你要是真的有时候把这个钟馗啊你画习惯了，其实真的很有意思啊。钟馗画习惯了很有意思，我们可以没事就画一画钟馗，然后你就可以送一送人，就这个钟馗就像画菊花一样，你知道吧？啊，就像我们画菊花一样。你想我们画菊花的时候是不是这样啊？对不对？没点关注的点关注，没加粉丝团的加粉丝团，点上方的黄色小星星，加我粉丝团，是吧？哎，再给它分叉一下。没事儿，画个钟馗送个人啊，小画不要画大。就像我这个，我这个是三尺四裁的啊，你送他个四尺三裁，四尺三裁，我教你不要画大，画小一点，提长款儿不就完了吗？对吧？哎，提长款，所以大家养成个好习惯啊。嗯，对吧？这个地儿，嗯。看吧，起来，然后这头，哦，得先画一下，然后，哎，不亏就往丑了画呗，怎么丑怎么画，啊。包括头发，像这种地方也是
出来吧，出来之后，然后，哎，你们这里边也有头发呀，慢慢撕，不要着急啊，就是慢慢画，慢慢画，画脸丑一点不要紧，哪怕咱就我一会儿再教大家，满脸都长毛的啊，满脸都长毛的，你不用想着，哎，你看我画的一点都不好看，都不像个人啊，都不那什么，没事儿，这就是钟馗啊，这就是钟馗，哎。然后来接着看，注意身形啊，就是中国画这个人物画啊，靠的是一个小鸭子、一个小鸡呀、小鹅呀，包括人物，靠的是什么？记忆。但是这种记忆呢，我请大家注意啊，你看哈，它一定是一个大时态，看见吗？一个大时态，这种啊，所以你看，当我们画他的人物画的时候，看见吧，袖子伸出去，对吧？起来一笔，然后粗一点，哪怕就是这样粗粗的有一笔都没有事儿。一个大主线啊，一个大主线，你就哪怕我就回头我就单教大家练这个袖子啊，拆分来练，不着急，就是一开始可能会有难度，没事儿，咱们拆开了啊。拆开了一点一点的啊，你看这个地方画的是哪儿？是不是胳膊？对吧？胳膊这个地方是不是活动的？对吧？活动的是不是这儿就褶多？对吧？所以你看，是不是褶就是多？对不对？没毛病吧？对吧？是不是？这个地方褶多，褶一多，是吧？哎，狗不理的包子，它18个褶，对吧？接进来，然后在这儿，这个时候就可以画手了，刚教过吧？刚教过的，画手的时候要注意，画人难画手。画树难画梢，有的叫画树难画柳。你看，稍微过来，一二三四，我有时候画手吧，我有一个毛病，就是老给人多画一个褶出来，收下来，还有收下来，点一下，点一下，然后这儿也是。轻轻的点一下，手上也有他自己的东西，对吧？哎，点出来之后，就像这种的，一个要看着一个东西，对吧？然后同时，这下边是腿儿啊，那这个腿儿出来，大家注意看，人家也有腰身啊，人家的腰身也是要有变化的，你在这个里头，不可能都用一种方法去画，所以不同的线，它有不同的样。然后包括你看，人家这个身子这一根线就是定人家的什么身形的，哎，身形的啊，所以大家注意看，哎，所以有时候不用刻意的去，哦，这个是什么呀？那个是什么呀？哎，我没有必要去考虑这些东西，我考虑的更多的是什么？看见吗？在这个里边，啊，出来了吧？那下边，起手就画大了。啊，看见吧？哎，起手。然后当你起手了之后啊，起手了之后，然后紧接着看，然后紧接着，所以有些地儿，
定下来，对吧？所以有一些地儿，小了也没事儿，小了怎么办？比方说，哎，我这纸小了，小了没有事儿，小了干啥？编个纸不就完了？这都不是。然后往下，会儿回头再接啊。人家的手上边还有着什么？还有，电，对吧？人家拿着东西呢，板着腰，手小小就小吧，啊，好吧。上去，对吧？哎，上去，一出来，哎，一上去，一出来，对吗？然后看的是什么？看的是，哎，福到了，福来了，看见吗？哎，对吧？所以你说这个是不是？然后这里头薄薄的颜色，上，就可以干嘛了？告诉人家，你看我这儿就已经无来了。不来不到，蝙蝠来了，对吧？然后一定要加个燕翅儿，说明什么？品阶高，有什么？有水平，不然的话品阶不高，哪能有燕翅儿啊？对吧？哎，哪能有燕翅儿啊？哎，燕翅儿的目的就是告诉你们，不要在这儿给我交头接耳啊！哎，每个人把距离都拉开啊，每个人把距离都拉开，哎，这样不就碰着不是碰不着了吗？对不对？哎，而且呢。还表现出比较庄重的样子，同样啊，这个脸这儿啊，可以稍微的再重一点啊，脸这儿稍微再重一点，这就属于比较什么，比较不规矩，就是讲比较写的一种，你看。稍微加一点点重的颜色就出来了吧？啊，稍微加一点点重的颜色，稍微加一点，然后注意，我们365的2024年365的回放已经出来了啊。365的这个回放啊，这个你就出来了两个内容，一个是我跟朱老师，一个是我的，一个是朱老师的，我们俩的啊，我们俩的都在里头哈，大家可以去下单啊，大家可以去下单了，2024年的啊，从2023年开始啊，送大家两个。有两个月，多两个月啊，我们多两个月，从11月、12月一直到明年的年
明年的年底啊，明年的年底最后一天啊，明年的年底最后一天啊，哎，我这搞得我都话都不敢说了，有这个芥子园字典课的就不需要了，就不需要了，因为下完单就有人。和您说啊，您下完单就有人和您说啊。如果您没有人和您说，您就点下方啊，您就点下方啊，您就点下方这个，您就点下方这个啊，哎，您就点下方这个。所以到时候，因为还是跟去年的这个365是一样的。啊，跟去年的365一样，这样你就赶不上，有时候赶不上直播，你就可以看回看了啊，看回看。起来，起来。然后这里头出来，啊，这里头出来，然后你就可以，哎。是吧？哎，可以写个这个，哎，可以看看不见脚，我都没画脚啊，我画大了啊，我画大了啊，哎，看见了吧？所以你看，还画小一点啊，哎，还是画小一点，不要画太大啊，画太大，有时候我这个讲着讲着吧，自己一亢奋，歘就出来了啊，自己一亢奋，歘就出来了，所以有时候这个画画哈，还是。图呢，给大家发到你的那个链接里，都看到了吧？都看到了吧？啊，你那个图里都有，对吧？啊，图里都有吧？没毛病吧？哎，这个就这个，有朋友说不会用笔，我来教你一下用笔啊，我来教大家一下用笔。我们就开始讲，就用枯柴描的这个画了啊，就用枯柴描的这个画。来，你拿出你的这个，换一个吧，拿出你的勾线笔吧，啊，拿出你的四号啊，1号或者2号的勾线笔啊，来，我教大家，我们用墨来画，用墨来画。枯柴描呢，它的笔呢，首先你得干一点，对吧？哎，笔要干一点。来，图在哪儿呀？我已经发到那一堆人在的里头了。我上课开播提醒的时候，就已经发到那一堆人在的那个里边了。啊，知道了吧？你如果没有。你就去点这个咨询啊，然后让他把你拽到那个一堆人里头的地儿啊。看，枯柴笔法其实很简单的，放开，对吧？一折，你看。干枯一点儿，枯一点儿的，这都可以，看见吗？这都可以，包括一褶，你那个不买了很多没有用的纸吗？很多朋友买了那些废纸，几百块钱、300块钱、500块钱的纸，你觉得没法用的？你看，干枯啊，哎，干枯啊，明白了吧？对不对？这个要粗要大，还要什么省略，知道吗？
要粗要大要省略，哎，然后笔呢粗一点，粗一点的用笔，然后看。我们讲繁复的笔法，繁，你画钉头鼠尾，你画琴弦，你画高鼓游丝，它本身就很细，它画出来的东西一定要细致，要细，对吧？而我们在画这个什么的时候啊，而我们在画这个枯笔描的时候，枯柴描的时候，它一定是笔粗。粗的时候就不能把，你比如说我们画细致的东西，那我们可能每一个细节都要表达清楚，但是画枯笔的时候可能就这一笔就给概括了，是不是一种简练的一种表现？是不是简笔的一种表现？所以你看，我们画这个钟馗的时候，都是要枯啊，要瘦啊，要小啊，你知道吧？如果不枯不瘦不小不小不是小啊，就是一定要枯，一定要。简一定要概括，如果不概括，我跟大家讲，你这一块的时候就很难表现了，知道吗？你再把它画得很细，它本身就很粗放了，那还怎么办呀？是不是？所以就不好表现了。所以你看，所以大家注意，素描和白描。两家啊，一个是中国的，一个是西方的啊，一个是用线，一个是叫全音素素描。什么叫全音素素描？只要光打过来的，哪怕它一个豆粒儿这么大，都要画出它的明暗关系。而白描是什么？要画出它的什么？哎，形，对吧？啊，新来的朋友吧，啊，新来的朋友吧，当然是用毛笔了啊，那差别就大了，是吧？差别就大了。所以你看，我们讲枯柴描，你看，它很简，很多的地方都很简。所以你画笔的时候，看没点关注的点关注啊，没加粉丝团的加粉丝团，看见了吧？试了吧？没试的发一，试了的发二，跟着我在试的朋友啊，我看今天点赞的人很少，是不是很多都在画了啊？没在画的发一，在画的发二，一定要动手啊！啊，一定要动手！这个东西，我告诉大家，你而且一定要干什么？一定要多画，画一遍不行，画两遍。比如这一张图，我们画一遍、画两遍、画三遍、画10遍、画20遍，一定会画了，懂吗？画20遍，听见了吗？啊，画20遍，你绝对绝对的没毛病，你绝对绝对的能画好啊，同志们。20遍，20遍那是很难了。你跟着我好好学啊，再难的事情都不难了，再难的事情都不难。你试试，我先不说画10遍，就今天这个，你画5遍，你画5遍啊，你交作业，我给你点评，你看看你画5遍，绝对不一样。大家可以试一试，画5遍，你先试一试。啊，今天就交作业，还有不会交作业的朋友们吗？还有不会交作业的朋友们吗？你跟我学的也能交，你不跟我学的也能交，都无所谓，我都能给你看画、讲话。还有不会交作业的吗？不会交的，给我发个三啊！不会交作业的朋友，给我发个三。你要大胆画，你既然学了，既然都听了，还是要动手。不会的发个三来啊！好，你看，这是一种再来画。你看，慢慢的，你要在，就说白了，我们在画这个东西的时候啊，不会的，看好了啊，不会的，看好了啊，哎，看的这个吗？去问他，去问他，哎，懂了吧？不会的去问他，不会的去问他，画像个猴子，那就对了啊，猴子丑吧，丑啊。然后呢，我们讲啊，我们可以再来画一个。其实有时候，当你觉得如果你画的不好的时候，我教大家，
你可以用一种方法，看好哈，看，看下来，对吧？这个人呐、啊，你要想给他画的好，哎，或者说画的像，不用那么着急，画那么像干啥呀？画一只小猪，最简单的方法，知道怎么画吗？知道画一只小猪最简单的方法怎么画吗？画一个圆，看见吗？画一个腿儿。这个猪是不是画的非常好？是不是这个猪得打100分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这是猪的背面，对吧？画人也是一样的，画人也是一样的。你要觉得这个人我画不好怎么办？画背面，是吧？画背面总行吧？对吧？画背面。啊，起来，对不对？然后宽大的袍袖，撅着的屁股。对吧？哎，一看是吧？滚滚长江东逝水啊！哎，东临碣石，以观沧海，是吧？哎，这个。曹操站在这个大石头上，背看大海，是吧？然后出来了，对吧？那同样啊，画人物也是，你要觉得哎呀，这个人物太难了，我画不好的时候，画个背面，画个背影总行吧？对吧？你看，花儿又教你一招，是不是？你看，跟花儿学画，永远都是乐在其中。画画就要有画画的快乐，是吧？不能够天天都是啊，像朱老师那样很认真的教学。当然，朱老师那种教学也很好啊，但是你想想，你这个也得适当的叫张弛有度，对吧？哎，张弛有度，起来啊，然后哎，小腰身，看见没？然后哎。下来，看见吧，起来吧，对吧？下来吧，练起来，练起来之后，然后，哎，然后在这个里边注意。然后在这下边再下来，是不是？一二三，练起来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画个人物的侧面总行吧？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，我们有时候画画的时候，哎。就往什么？为什么这个地方啊？因为腰又是能上下动的，对不对？因为腰能够上下动，所以干嘛呀？没点关注的一定要点关注啊！没加粉丝团的一定要加粉丝团呀！所以，因为腰能动，所以线就多呀，是不是？因为腰能动，所以线就多，所以这点大家一定要知道。哎，然后小腿儿不是小腿儿啊，小脚边儿，哎，我穿个鞋，对吧？不能穿了鞋你就不认识我了呀。脚穿蟹公屐，身登青云梯，半壁见海日，空中望了。看见没？出来了吧？然后这儿往下走一点，是吧？没点关注，点关注啊！没加粉丝团的，加粉丝团，点上方的黄色小星星，加我的粉丝团，亲们，谢谢啊！对，
说光聊天了，聊着聊着说自己画，所以你看背影吧，画了这个背影之后，然后哎，周天的博物馆，周天不是博物馆，到周五的博物馆啊，你到时候你就知道了啊，博物馆里的名画啊，博物馆里的名画。然后到这儿，你可以用小细笔来画，啊，可以用个小细笔。很多朋友说这个，你最后画图啊，是很有意思的啊。我有时候画画呢，就是以前画画哈，有一个臭毛病，就是容易把人呐画什么了，容易把人给画小了啊。画小了之后呢，特别是把脑袋容易画小了，画小了之后怎么办？没法办了，后来干脆啊，给自己想了一个招儿，先画身子，啊，先画身子，画身子之后啊，我再把这个人的头啊，我再给它安上去，这个时候，他想小他都小不了了，你知道吧？所以那个时候，带个燕翅儿啊，哎，你看，架上来，风萧萧分易水寒，是吧？撞去一去分，不复还啊，哎。多么有文化的胡老师！风萧萧分易水寒，意欲分是吧？嗯，哎，稍微勾出来，对吧？这是小裤衩儿，对吧？你看这个脑袋，它不就往上磕巴着吗？对吧？往上看，往上看的时候呢，这个时候你看，注意，正好勾上，对，这次可以画个鹰钩笔，鹰钩，一看这个人就什么，有想法，有讲究。是吧？哎。鹰钩小鼻儿一起来，就说明这个人，不一样。然后在这个里头，耳朵出来，然后再起，完了之后看眉毛，撕一点，往上来一点，是吧？然后法令纹出来。哎，画不好还画不坏嘛，往丑了画呗，哎，为啥要起稿啊？起啥稿啊？哎呀，我画画，画得好就画得好，画不好就画不好，就露怯呗，是吧？没事，这画画大家记得，练的就是什么？咱练就得练，是吧？分手。是吧？出一个，然后 胡子啊，胡子还是要稍微的认真的撕一点吧，不能太混。
大眼睛、双眼皮儿，一看就是老实人，是吧？然后再来个燕刺儿。头画小了，下次记得画大。哎，风向，然后红一红。就这种，你就稍微的来一来啊，稍微的来一来，然后包括薄薄的这一块，都可以染一点点红都没有问题，包括嘴上，是吧？它都是西域，它就是西域，对吧？小腰带给画上，对吧？小腰带给画上，对。然后你看，一个最俗气的。守家护院一把手，是吧？哎，多好呀！守家护院一把手，有意思吧？然后你再盖个印都行，对吧？或者是写小一点儿，哎。大一点，你看，你这慢慢的就把这个东西去，慢慢的你就慢慢的就有意思，你就。说实话哈，就画这种画啊，大家一定注意啊，你就慢慢来，慢慢来，肯定行，知道吗？你慢慢来，慢慢画，啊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咱们说呀，画这些东西就很简单。你甚至有些时候哈，咱们讲啊，咱们甚至有些时候，甚至有些时候，你比如说。我实在是觉得我有朋友说我不太会画这种放不开，我再教你一个放不开的啊，放不开的，
印尼现在没有啊，印尼现在没有，别着急啊。来，教大家一个放不开的方法。很多朋友说我放不开啊，放不开，放不开有放不开的招啊。来，朱砂印泥和朱标印泥有什么区别？这个就很简单，朱标和朱某砂是不是颜色有不一样啊？一个重，一个发黄，一个发红，对吧？哎，这就是它们的区别。但是呢，你不能说我调朱砂的时候顶上那个颜色，它是有区别的。朱标顶上偏黄的，朱砂下边偏红的。但是呢，你朱标颜色、朱砂颜色，你上面舔一下就很浅，你就认为错了，不是要舔到底下，懂吧？来画一个啊，稍微重一点。有些朋友说，我要，你看这个时候就可以再怎么，想画跟不上，看回看，去看回看去不就行了吗？这个你跟不上，你肯定跟不上。我的课，你只有不断的去踏踏实实的看回看，跟着画才可以，知道吗？你看。这回可以画一个规规矩矩的，对吧？因为我的课程内容信息量很大，所以你想学好了，这个不像人的就画一张画，其实它很多的是知识点。你看这个线就开始有变化了吧？这个线就开始有变化了吧？所以有时候。要有不同的变，哎，要有不同的变，然后在这个里边出来，要注意线，注意线法的时候，耳朵大有福。然后这头呢，你看，全长得毛毛叉叉的，全长得毛毛叉叉的。然后这个时候，你看，我把这个人的脸给他画的什么呀？大一点，厚一点。对吧？然后威武一点，方正一点，你都可以画的细小一点。你看，可以画的细一点，可以画的很优雅呀，都可以，不一定非得都得画的那么方正、刚正不阿，是吧？刚正不阿，对吧？哎，有文化的胡老师，你现在都已经不接我招了，好，你们赢了。用这种小笔，照样能画出它的什么？哎，画长勾线，哎呀，真聪明！换的是日本无竹的那一款啊，日本无竹的那一款，这个更长，画出来线性会更有意思。有些朋友有的可以试一下，日本无竹卖的很贵，卖130-140呢。咱们多少钱？60块钱一支是吧？首先你画这个人物啊，你要先把眼睛的位置定下，不是眉毛的位置定下，然后再定这个鼻子的。看见吗？出来，这是鼻子的，然后再定什么？这个眼睛的，眼睛要注意看，
折上去，眼睛让它折上去，然后让它大，眼睛要有神，对吧？然后呢，长得丑点没事啊，虽然我很丑，但是我很温柔，对，然后再来一个什么？大雷文，对吧？然后再来一篇标志性的小胡子，四条眉毛的小胡子。这个人的样儿已经出来了，对吧？钟馗会笑吗？可以啊，那你给他画笑一下呢？大家定的那个单字的小印章啊，阴刻的已经刻完了，啊，阴刻的已经刻完了，然后这两天取回来就给大家发啊，然后注意看，你看这种长线的笔啊，你看它有这种变化。你画出来就比较有意思，所以有时候你画钟馗吧，会越画越有意思，越画越有意思，越画越有意思啊！没点关注的点关注啊，没加粉丝团的加粉丝团，点上方的黄色小星星加我粉丝。我朋友说，画这儿画完了是吧？那我们下边应该怎么画？画这个东西下边要出现的就是比较省心的一先挺个小腰，然后在这个里头看顿，先把这个小背画出来之后顿。背挺腰，同学们有这个样吗？从这儿开始顿，所以大家，然后从这儿啊，一个肩高，一个肩低，一定要注意，不能都一样高，这边硬。这边就软一点，看见吧？我挺着劲儿，然后呢，大肚能容啊，可容之。就显示出肚子的大。然后呢，这个线不能平行，要往下收，对吧？往下收。往下收之后，我这个肚子挺起来了，对吧？我的腰，为什么这个地方巨线呀，对吧？所以注意看，没点关注的点关注啊，没加粉丝团的加粉丝团，点上方的黄色小红心加我粉丝团啊，同志们，收紧，收紧啊，收紧之后呢，出来一个。出来，对吧？一二，然后这里边，当我们看再往下的时候，不难了啊，不难了，快完啦！当年啊，溥仪呀，坐到这个皇宫上的时候啊。什么时候？怎么还不结束？我要尿尿，这个时候，他的贴身太快完了。哦，不对，不是他贴，他爸，快完了，快完了。
还有啊，然后这里头，盼着生着啊，盼着生着，然后我们这儿也是怎风呀，风，对。风，看见吗？然后再到这里，这是撅着屁股走的啊，撅着屁股走的。所以大家注意，你看人物画的时候。那你看我讲这个之后，你晚上再看朱老师的这个写意人物画，你其实他就更规矩啊，他就更规矩。但是呢，你得先从我这些写意的笔法开始画啊，写意的笔法开始画，哎，就是白描的这些笔法开始画，然后你才能什么，进入这个写意。所以你看，我早上是基础啊。啊，他的课呢？他的课在晚上给大家干嘛呀？去讲这些东西。所以没有约课的朋友啊，没有约课的朋友，晚上有朱老师的这个课程啊，写人物的，你去再看一下，顺便呢看一看今天我讲的内容和他讲的内容能不能有所。联系就是你看看对你有没有启发，我觉得启发是最重要的。看到这儿了，齐了，对吧？还得让它好看。文胸五度眉山间，书口异袖僧道领，拿着一个小扇子。小扇子，是吧？到这儿，然后要学十八描，别急啊，先从长线、短线、折线开始画人物画。其实什么，还是稍微会有一点点难的啊。但是呢，如果你从花鸟开始画，还是相对呀、啊、比较简单的。啊，还是相对比较简单的，所以大家呢在画这个画的时候啊，我跟大家讲啊，你一定要从什么基础的花卉白描开始画，基础的花卉白描长线就是这个叫我们叫这个叫什么来着？兰花，对吧？然后短线折线。从什么？从牡丹开始就可以了啊。没有这个买这个兰草套装的朋友，可以去买一下这个兰草套装啊，下单兰草套装。完了之后，这个兰草套装呢是现成的图啊，纸质本的图。完了之后，后边带什么？带说明视频啊，带说明视频，哎。大家自己去，没有买上的啊，没有下单上的朋友，可以去下单啊！啊，先从长线开始画兰草的长线，然后到人物啊，先画兰草，哎，先画兰草，先把长线练好嘛，对不对？哎，前面没有买兰草套装的朋友，可以去下手买这个了，多少？等会儿给你介绍啊，我先把这个画了。钟馗被上色了，看见吗？这就已经不是白描了，这就是在白描的基础之上开始画了啊，开始画了，是不是？剑法也都有了，什么也都有了，对吧？然后下边，
那红杆毛笔在这儿了，哎，画大度好啊，一定，你想想，你要大度一点，大度一点，不画的非常好吗？非常棒，一定要往大度了画。兰草，我们是打出来呢，是7张，但是呢，它是一张里边是两个啊，一张里边是两个啊，等会儿给大家讲啊，稍等一下，我把这点画完，给大家拿。有现成的啊，哎，所以一定记住了，画大度。这个时候画的时候，大家注意了啊，画这个时候你要注意要避线，要把外边这条线给避开啊。很多朋友画画的时候，哎，一开始还都是什么压线的，但是画这个时候你要注意要避线，把线给避开，看见吗？就是让。线给让一下，哎，本身朱砂呢，它就会贴线，它就会压线，所以你在这儿的时候呢，一些地方你稍微的留一点白都没事，不要紧啊，千万别把这个线给它贴上之后就。简单的也要学，复杂的也要学，上色的步骤也要学。所以有时候啊，就是我说了嘛，霍老师的东西是比较多的，要学的内容也是比较多的，不像人家，是吧？嗯，所以我没有办法，人家老师多，我只能一个人啊。对，欢迎大家。一起来学习，也欢迎大家邀请新朋友们啊，邀请您身边的好朋友们一起来学习。然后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我们终于可以实现花青自由了。我们昨天花青啊，花青上哪儿去了？不知道啊。昨天已经做好了啊，已经做好了啊，然后已经成功了啊，已经成功了。哎，你看这个胡子这儿，我就可以稍微的这样。没有问题，因为胡子我还得画啊，胡子还得画。花青可以实现自由了，而且价格也下来了，花青的价格也下来了，同志们。哎。再也不用愁花青了，什么时候上架？过两天，过两天，过两天啊！哎，过两天不用着急啊，过两天大家就都能有了啊。然后我直接说了啊，我们再搞一些活动。啊，大家可以帮助来这个推荐给你的好朋友啊，我们也会有这种活动的，哎，所以大家呢也不要着急啊。第一批做了有，5公斤啊，5公斤。你看，这个就先上颜色了。如果你要嫌麻烦，你复勾也行，都行啊。就是根据你自己，你说，哎呀，我这涂了半天，我还不如我复勾一下呢，也可以啊，也可以，知道吗？啊，有些朋友说，那我还不如复勾一下呢，也行。你比如说，哎，那我就这样涂上，我回头复勾一下。那你看朱砂一涂就盖上了，知道吧？它就不像你第一遍画出来的线那么的自由，嗯，这个都随便大家。你比如说，哎，我涂上一遍，这是一种，对吧？
我涂上朱砂本身的覆盖能力，这个，哎，朱某砂它的这个覆盖能力就很强。你看，你这线性的本身的这个东西，看见没？就被它遮上了。那你就只能干嘛了？只能重新的去，哎，重新的去复钩。但是复钩呢，出来这个线呢，就会相对的没有像第一遍的线那么自然。当然，靠里边的线呢，倒无所谓了啊，它不是靠外边的。啊，不是靠外边，那也没事儿啊，复钩一下也可以，大家看看啊，反衬里头啊都是白色的，反衬里头都是白色的。就是多种画法，就是你都要知道啊，特别是有一些勾山水的老先生，那都是直接留线，他不愿意再去复钩，因为复钩的时候确实这个线就会比较僵硬啊，就会比较僵硬。所以这个我都给大家画一下，你都知道一下，是吧？就是各种方法我都教一教大家，所以在这一个里边呢，你可能就能知道哦，好多种画法。好多种，就是这个叫技巧了啊，这个叫技巧，这个就不是法了，这个是巧啊，一些技巧的东西。啊。然后这个红的出来呢，这个脸啊，我们讲啊，这个脸它还是要稍微的变一下，为啥呢？因为这个脸色儿不够啊，这个脸的色儿不够，脸色儿不够，加什么呢？加一点朱标啊，加一点朱标，加一点朱标色啊，不是朱标，加一点赭石色，我们来上一点赭石，哎，大家注意啊。哎，上这是啊，然后，你看没看透，它就会跟着水往上走。然后这个脸再上一遍，所以这个脸有时候吧，你第一遍上完之后吧，它干嘛呀？它不够，然后再上一遍，这个脸，就有样。这一遍出来之后，你再去勾，你再去，说白了这个叫开脸啊，或者叫勾脸，你看，开这个细部的脸，你看，眼睛。重的地儿，上眼皮一定要重，上眼皮不重。出来这个没有精神，
眼珠，哎，然后这个。然后那边呢？对吧？稍微死一点，薄薄的外头啊，再稍微蹭蹭。然后重的就可以让它再给它勾一下，勾一下呢就相对的在浮钩的时候，浮钩的时候就相对的就比较滑腻，就没有你第一遍勾出来这个。感觉比较自然。看吧，这个地方出来，哎，
我不说话不代表没有声音啊。你勾线的话，我还在这儿跟你聊大天儿，我这不作死呢，我，啊，勾线不能聊大天儿，啊。这不是脚，这是反衬的衣服啊！这不是脚啊，这是迈步动态的。勾线不能说话，要稳，你知道吧？那个常识，一看就是勾的少啊！哎，怎么画那么别扭？再画两遍，再多画两遍就不别扭。这个钟馗呀，以后我们就当成我们的一个内容吧，没事儿多画点玩儿，好吧？然后你们就像菊花一样，哎，重阳节了，画菊花送朋友了吗？重阳节了，画菊花送朋友们了吗？嗯，然后送完菊花，重阳节又可以送什么？哎。左脚在后边呢，这是正边的，这迈开腿往前走，哎，管住嘴，迈开腿，是吧？加一个红蛋，红嘴唇唇点上去，好了吧？下边给你写一个，管住嘴，迈开腿啊。马上给大家拿啊！马上给大家弄这个那什么啊？哎，好吧，哎，然后不用写繁体字，嗯，然后这儿，哎，然后盖一个小印，是吧？然后盖一个，然后盖一个小印，哎，哎。长身腿短画的还是，我跟你讲为什么画这个吧？为什么画这种？我跟大家说，
你记住一个，身子长的人，腿儿短的人，都是有福气的。现在的审美认为腿长好啊，像胡老师这样啊，过了脖子就分叉的。你记住啊，在古代，身子越长，越有福气。懂吧？你看，没有把哪个人画的腿特别特别长啊，没有把哪个人画的腿特别特别长，都是身长，哎，都是身长，懂啦？记住了啊，记住了啊，懂了吧？啊。说的就是这个，你说的话我得能接得住啊，对不对？我得能接得住啊，要不然哇塞，这打把式卖艺一下子让人家跑了活了，那哪行啊？对不对？手呢要绵软，哎，男生女相，有时候手得绵软，捏，哎，啊。明白了吧？啊，明白了吧？